啊，智慧从哪来的？是从自信里面流露的智慧，然后真正去学习，离思无碍啊！啊，有真实智慧不学，那还是没用处啊！啊，真实智慧是让你有能力辨别这个是真是假。啊，是正是邪，是善是恶，啊，是福是祸，这个你不接触，你怎么会知道呢？啊，真实智慧一定要表现在学习上，哦，我才知道这是真实智慧。啊，你离开这些四项，真实智慧架空了。真实智慧是什么？不知道啊，没地方表现呢。啊，他看到天堂，这善；看到地狱，这是恶。有这个能力辨别，这叫智慧。啊，而众生没有智慧，把天堂没看见，把地狱当作天堂，这是真的。堕地狱的人为什么自己会去？啊，他看到地狱是天堂，他高兴了，他就去了。去进去之后才知道这下上当了，再想离开不可能。为什么？进地狱是因变现的境界，因什么？杀盗阎王，这个境界他看到，他欢喜啊。啊，没有想到一进去之后是杀盗淫妄的果报，那就苦不堪言了。啊，抛落之行抱了个铜柱，他为什么会去抱啊？他看到的是美女啊，那抱上去之后才晓得那是铜柱，全身焦烂，后悔莫及了。业力变现的，没有智慧啊！所以在地狱外面看地狱，那个地方好得不得了啊！啊，就是他天天干的啊，吃喝嫖赌，这个杀盗淫妄，他看这个境界，所以他去了。平常他干这个事情，跟他志同道合去了。啊，所以那个地狱讲自投罗网，不是别人叫你去的，而且地狱经上讲得很清楚，是你自己不善业力变现出来的。换句话说，不是真的，地狱不是人造的。啊，不是佛菩萨造的，不是上帝造的，也不是阎罗王造的，跟谁都没有关系，就跟做梦一样。啊，梦中的噩梦，那个噩梦谁造的？自己的不善念头变现出来的，业力变现的。啊，这个在前面我跟诸位讲过章太炎的故事。啊，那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啊，章太炎老先生不会骗人。